这个范例大概会做到这个效果，就是我们会有一个Angry Bird 的这个控制，那包含的视觉的部分，然后以及物理弹射的部分，这样可以弹出去。OK， 它位置可能可以再调一下，包含就是我们可以真的射到它，产生这个状况。那大概就到这个程度了，在复杂部分我们不做。那原则上大概就是会以这个为主轴，所以等一下你们可以往后面看，就看到后面教学，所以可以先有一个期待，知道这个效果弹射。OK， 好，那等一下你们就可以自己再稍微看一下。嗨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 Angry Bird， 那这边有到时候会请同学做一些基本素材。那这个是素材载进来的时候，它的模式是 default， 不需要换成 Spring Random 这个模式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应该是在这里。那这个素材我们可以先拉到场景上面，它应该会是长这样子的。那如果是我们的 Angry Bird， 它为什么拉不进来？我看一下。拉错了，这里好，把它拉上去，显得太大，所以我们稍微需要调整一下大小。那这个解析度有点太差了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把它变成小一点，也是10，apply 一下，它就变成超大一个，可能太大，10太大，我们就也许50好了。好，这个尺寸我觉得可以接受，那这边到50。那现在这只太大只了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的密度再弄得高一点，变200，200应该是不够了，我猜是25，不是25，是400，像这个大一点点，500。OK， 那我这样把它缩放之后，你会发现它有点点模糊。那这边的话，也许会需要调一下这边的一些选项，把它大概大一点点。它应该有一个抗锯齿的模式，不是这里。这个好，把它拍一下，它就会稍微模糊一些了。就比较不会有这种比较不舒服的边缘哦。那我们可以先做一些简单的测试哦。把这个名字换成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哦，当我把这个拉过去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到图层的结构是不对的。那通常来讲，这边会需要把这 alternate 成-1，这个会拉成是0。OK， 好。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的 Angry Bird 跑到上面，可是你可以看到跑上去也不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弓箭的位置很显然是不对的，所以我需要把这个放它的子午线底下。好，这时候我弓箭就会有，那我们到时候这一个的位置会拉成是1在上层的，所以我们再看一次哦。我的这个鸟呢，好像可以再小只一点，拉过去的时候有没有？这结果就好很多。那这个可能要处理的更好一些了，我们可能可以到 Photoshop 再处理一下。我这边其实已经有做了一些基本笔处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图片看，因为它不够，那它可能要到蛮大的位置了，所以我从这边把它复制多一点点。好，这个它是算前景的区域哦。好，复制贴上。再定位一下，它这是到最上层，可以到时候像这样子哦。那我们把这个关掉，这个关掉，再存一次。这个到时候在课程上也会稍微带一下同学怎么去做这张图片哦。副本。是的。那因为这图的状况是不对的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图再重绘一次丢进来。
一样需要帮他做该做的设定都要做完了，这个我就不要了，我就可以把这个图的换成刚刚这一个。它为什么 ？OK， 那因为我们刚刚这边有调比例嘛，就这边有需要调整，所以它变成50的比例，快起来，它就对得很准确了。那这样再看一次哦，我们再去动它的位置，你就发现穿的状况好很多。但是因为我们到时候的弓的位置，我觉得这一支可以再小一点点啊，就是说在这边的比例可能1000好了。对，是，对，1000的话。太小，800，还许变这样子，那到时候它在移动的时候就像这种感觉。目前状况是好的哦。下去，我们从这边做发射，前后颈的状况都是正常的。那当然它不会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避免穿帮了，所以我们可以让它稍微紧凑一点点，到时候就可以设定它的上下位置的极限。好，原则上就可以像这样子做了。那我们先来做一个视觉的呈现哦。这边可能会需要一个物件，我这边物件我们就没有额外做，我就直接在这里叫一个3D 的物件。那我们就是用 cube 就好，小小的 cube 在这里，看扁扁的，就长这样子好了。到时候是这个地方是会在这里。那我想要做的事情就是，我从这边跟这边去画一条黑色的线。那这个可以多是一个点就好了，就是一个点就可以，就以 cube 的中心点就好。那我会把 cube 的颜色画一下，颜色换一下，我可以先这个 material， 变成黑色的，黄色的好了。OK， 我就把这个线颜色给它，一个黄色 cube。它在这个弓的上面呢，会有2个点，新增2个点 ，empty 物件。A， 有一个 B。OK， 那我们会有坐标是从1、2、3个坐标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会有这个 A 点跟 B 点，还有 cube。那我把这个 cube 取叫 C 点好了。这3个坐标 A、B、C。那我的顺序是必须要 A、C， 然后 C、B， 所以我在这个上面新增个 random。那我们会有3个坐标，所以我会需要在这边的 position 变成3个。那我们就来试着写程式哦。把这个线条画出来，然后把程式写在这个人身上。拉好。写这个上面，那我们就开始尝试着写我们的这支程式。现在我要做的事情是，我要把线段画出来。那我的顺序点是从 A 点到 C 点会画一条直线，再从 C 点到这边来做这个实现的。这个事情好像很复杂，然后很难理解。对，它是不好理解的，然后它是比较乱的。所以我们会有 AC， 然后跟 BC 会各画一条线。那注意要2个哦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这一个程式嘛，比较在它身上好了。我从 AC 画一条 ，BC 画一条。那这边有2个来运动，再一个。OK， 它不能够有2个一样的，那我们只好换地方，放到它身上好。我们身上都有 line random， 这边有 random， 这边有 line random。那我们会从 A 跟 C 去画这个线段，那各2个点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这样可能好一些些。那这个脚本呢，我就把它放到他的身上来。好，我要做什么事情呢？其实我要去维护它的这个坐标的点，比如说我们可以试一下把这 X 往移动。我看到线段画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是画这样子？因为我现在都是从负 x 到 y， 以及这个0到负1的 z 轴负1这边画一条线出来。
OK， 那总而言之我们就可以画线。我程式要去控制这两条线的位置，着落在其他它们身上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开始撰写了。我们会需要两个坐标。好，为什么我这边只放一个？因为另外一个点就是它身上，所以我们在这两边各自请它去抓我们 C 的这 point。那我把这改成 point 好了，成这样子可能更合适一点点，都丢给他，所以 A point、B is point 两个都有了。有了之后，程式的结构就可以从这边开始去尝试着把这个点控制上去了。那第一个我们要先抓到 line random， 所以我们这边需要有一个 line random 的容器哦。那它呢会来自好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得到它了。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去请它把位置更新。那位置更新的方式是像这样子哦，它可以去设定 line 它的 position。我们有两个，第一个点呢是来自于自己好了。那下一个点呢，我们放大一点点。下一个点呢是来自于 point 的位置。OK， 这样子其实就蛮酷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执行起来。A 跟 B 点都有放上去哦。好，那现在怎么画这样子？因为我们 A 点跟 B 点的位置没有 C 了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把这两个点呢，先换成是，比如说我们设好了，我们 A 点在上面移动一下，那记得换成2D 模式，位置比较不会调错。把这个拉过来。那如果你的坐标不是在这上面，先检查这边是不是在 pivot 上。如果是 center 的话，它会以这整个物件做正中间。那我们就选择这个，然后拉上去，在这里，可能把它放到这里来好了。这里好像OK 了，这边好了。那这个点呢，在这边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变怎样。我这两个点都设定好了执行，线段就会画起来。那我们可以尝试动这个 point 的位置，它会很漂亮哦，动得很精准。就是跟着我们动。那平常的时候可能像这样弹在这边，我给它要的时候把它拉出去，它就跟着我们一起动。跟这样子跟着我们动哦。好，那我们要暂停一下哦。我们可以再来处理下一个步骤，是颜色上的状况不好。颜色状况不好，比如说粗细也不对，所以我们会需要在这边做一下 line random 的调整。也许我们可以一起选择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对这个 line random 做设定。比如说我们可以粗细可能是0.2，看一下会不会 O 不 OK？看起来是可以的。然后它现在颜色是桃红色，桃红色对 Unity 来讲是没有颜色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就会需要新增一个材质球，在这里。OK， 我们其实这边已经有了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材质球就好了。那这个材质球啊，我们的 shader 的模式可以换成是 particle 模式，换第二个颜色会比较亮一些些。我们就可以把这两个的颜色丢给它的 material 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就看次哦，执行它，颜色上就对了。OK， 它另外一个没有用。那如果要再更讲究一点点，其实我们可以两个。这是第二个的话，这是给 A 的，然后这 B 的也可以再给它一次。那 B 的话，我们可以颜色稍微深一些些。像这样稍微深一些些，执行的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它是会有层次的，那这一颗物件呢，我们可以再给它一个黑色的，
就直接把它给我们的 point， 这样看起来就会可能再更好一些就像这种感觉这样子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来处理的就是，你可以发现到它的次序是不好的。我们可以从3D 角度来看，就是渲染的结果是没有很漂亮，就是我们应该要让这条点是在前面这里，这个点是在后面这边。那我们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它就会一个主次结构就会分出来了，所以这边也会需要做这样的事情我们那时候需要做这样的事，就是我们这样调整完，其实就会蛮好的，就会好非常的多，非常多。然后我可能会想要把这一个图也往前拉一点点。那你看我这样拉完之后，下面的那个视角就跑得很快，是因为这个下面是透视视角，我们可以把它换成正焦视角，这个画面就会完全正确，跟上面是一致的，就不会跑掉。像这样大概就是我觉得是蛮好的情况，但是可能低一些些。这个 B 点我可能然后低一点点，像这样子吧。然后这个 A 点好像可以稍微低一些些。我觉得这个视角应该是一个很 OK 的情况。这样子拉过来会不会穿？看起来是 OK， 是讲凭良心讲是有一点点跑掉，有没有看到？那要怎么避免其实我们就可以用偷的方式程式可以动点手脚，就是我们 A 点跟 B 点的可以让它加上一个 weight， 一个 shift 的 offset 的位置一点点的。那为什么把它特别拉出来？因为我只有一个脚本我的 A 点跟 B 点它的位移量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 A 点是要往 Z 轴的负方向走，那 B 点是要往 Z 轴正前方走。所以我们在调整第2个点这边，它是可以让它加上一些 offset 的部分，像这样，我们可以先 compile， 然后它是要公开的我们才要把它从外面去做设定。好，我们来执行一下那这个位移量有就好，可以不用很多，但是一定要有。我们再给你看一下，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？是因为当我把 point 拉到它的身上这里来的时候，我们原则上希望说 A 点跟 B 点它是能够往这边挪过去的，那 B 点这边是能够往后面挪过去的。但这个线条，他们的我看一下这个。他们现在线条结构是从这里，OK， 这里画不了这里，我用个小画家，Print Screen， 我们看这个我现在期待的样子是这个点，它可以从这边拉到这里来。这个地方，那这个点呢是拉到后面这边来，但是其实我们真正在画的时候，目前在画，结果它是从这边会拉到这个坐标，拉这个坐标过去，它没有让它往这边做 offset， 这里没有往这边过去，以这种情况下，它就会产生奇怪的现象。那我们实际上是可以把这个坐标 Z 轴归零就是通通帮他们加上一些位移量。通通帮它加上一些位移量，包含上面这边也可以加了。其实，让他们做就是 A 点呢往后面跑 ，B 点呢往前面跑，就在这里的这个脚本，有了，对不对？这是 A 点的往后面给它-1，这是 B 点的正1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次执行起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发现到它线条是前后跑出去的。那但这个可能等一下要再处理一下了，因为这个已经穿出来了，这个视角已经穿出，所以我们 A 点坐标可能要低一些些 ，B 点在这里。好，再执行一次看一下，
这个效果看起来目前就蛮 OK 的，可是还是怪怪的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就是等这个视角是没有，对，这个视角没有这个，好像应该就是正常的，看着就像这样子。那现在是这一个2号的位置是在0的地方，所以它必须要在更前面嘛，所以你要么就是这个变成是1，然后我的 A 点变不是1哦，是-1，更后面一些，然后 A 点的位置可能就不能在这么前面，因为它要在后面，所以有点-0.5，执行一下，它们的层次就会叠得很漂亮，所以我们到时候再控制这个点的移动，就会像这样子。OK， 如果这个正方形看起来有点讨厌，我们可以把它删掉，换成圆球的。那这圆球的时候，我的颜色就是当时用这个颜色嘛。那大小看有没有需要这个调整，好像还可以啦，好像或者要调小一点也可以，0.5，或是打掉0.8。好，那像这个记得就要把这个 point 拉回去给它。执行起来就像这样子，看起来很 OK。到时候我们就是控制这个坐标往下、往上移动的效果，视觉都蛮好的，会。但如果我这边拉的时候，这边的位置好像也还可以啦。所以原则上就到时候就是控制这个。那下一步就是，我如果要拉的时候呢，我的这个bird 应该要跟着这个球做移动。那我们来试看看这一支程式要怎么去写它。现在是目前做视觉的部分，像这样子，就是跟着我们走。这是跟着我们走，结果蛮好的。那下一步就是我们点选画面的时候拖动这个圆球，要跟着我们的坐标移动。那我们来试着做这件事情。那这个是可以写在一起了，因为这边做的事情很少，所以我干脆就把它写在这边好了。那它做的方式我们可以简单一点点，就是我点选画面，我就希望能够做这个效果。所以我们 input， 我们可以这么写：如果给 mouse button down，mouse button 好了，就是滑鼠按下去的时候，我要能够抓到滑鼠的坐标，并且把它设定在滑鼠坐标上面。那这边的语法会是像这样，就是我们会需要一个 wait 3， wait 会等于 input，wait 会等于 input 的 mouse position。OK， 那 z 轴呢，必须要设定在摄影机的前方那我们可以先做完，然后跟大家再解释一下为什么是这样做。Camera 的 transform 的，我看一下，好，就是这个，但是我要负的。做完之后呢，我会把这个做反推，它的反推方式是像这样子的，就是从 camera 身上的 main camera 里面有一个叫做screen point to。Screen to wall point 是这个screen to wall point， 我把 z 轴丢上去的时候，这个就会计算出就是2D 坐标跟3D 坐标的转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给我们的圆球。那因为这个脚本是挂在圆球的身上嘛 ，OK， 那我们不能写这边，好，我们重来一下，因为我忘记我们的脚本是挂在这边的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人名再开一个，我取消 main 我们主程式放在这个 sphere 身上，那我们把它取消 point， 这个拉过去。好，这边开始我们再把刚刚那段程式码贴过来。
input，然后就是点给 mouse button，然后滑鼠左键按下去了。那我会把这个坐标设定给我们的圆球。这个是做2D 的坐标。那我们的摄影机它会是像这种感觉哦。这是我的摄影机的位置。画出一点点。摄影机会像这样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会投影一个画面出来。OK， 大家会像这个是一个荧幕的结构，这样投影过去。OK， 我们现在是投影在这个画面上，那这个画面的话，对于它来讲是深度是10。OK， 我这边为什么会需要往前进，然后是按照 Z 走的值呢？是来自于我现在摄影机呢是退到后方-10个单位。如果我现在位置是在这里，那我就不要往前进到这个 plane 上面。我可以从这边再 print screen 一下。这里，假设像我摄影机的位置，如果是在这边的话，是-17度嘛，我们就不要往前进到这个 plane 上面。然后我会把滑鼠的结果转换到这一个坐标点上面，所以这个 Z 轴一定要设成是反向的值，-10，或者像我们如果这边我把它改回来就是-10，我们就要让它往前进10个单位，往前进10个单位。OK， 那我们就可以把，为什么这个？好，像这样子就 OK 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 ，Screen to all points 多个 T。compile 一下，我们来看结果。当我执行它，看到滑鼠键按上去，为什么没有结果？因为我脚本没有挂嘛。对。我把这个名字改一下。好，执行，点下去，没有动作。我看一下 camera 有。compile 吧，那应该要正确吧？这里有挂了。好，那像这个情况，我们就要推导为什么。OK， 我知道了，我立马找到，因为我位置放错了，我们要放在 update 里面，然后它才会持续动作。放到 start 的话，它就是只有跑一次。好，点下去，看到点跟我动了，点下去点会跟我动，跟我的滑鼠坐标做移动。好，那这边大家会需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我没有点的时候，它应该要到这个位置上面。我有点的时候，它会跟着我移动。所以我们到时候还会需要，就是让它做初始值的设定。我们也许可以先把它的坐标放准一些。像我们这是一个16:9的游戏好了，宽的。那我摄影机稍微再大一些，所以我把它的 size 拉大，像这样子好了。那我的这一颗这个物件是大概是在这个位置上，在这里好了，大概像这样子好。那我们可能可以给它一个地板。蛮宽，好像这样子就把东西摆上去了。那我想要它在后面一些，对，像这样子，准备执行它。我点它，它就跟着我动。大概像这样子哦。
拉放拉放。平常是到这里，然后我们拉的时候，带像这样子可以去调整。好像这个弓箭的位置可以再稍微前面一些些。OK， 好，那现在我需要把这个 point 的初始位置设定好。也许它初始位在这边，我就这样把它设定起来。OK， 那我们可以在面的脚本里面，把它的坐标记录下来。开始的坐标，那我们可以从这边来获得，像这种感觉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滑鼠左键按下去了，我会持续做这件事情。如果没有按的，就是 else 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会让我的坐标回到那边去。好，看一下执行。哪里错了 ？Start position。OK， 这里呢，它要先有初始值，它才不会出错。还是错，我看一下我怎么错。这么多个等号，我们一样执行一下。我没有点在这里，放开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位置不好，就是可以在这边调整，就是高点这边好了。执行，这没有拉的时候在这里放开。或者我们可以让它这边好了，我们在这边会看起来更好一些些。好，像这样子，我们往后面拉，从这边拉，放开。好，我大概就是可以做的更细腻的模拟了，但是就是要花更多力气嘛，对，所以我们可以像这样子处理它。这个弹弓的位置就处理好了。那下一步呢，我们就要让我们的 Angry Bird 跟我们一起走，就我们会在 point 上面把 Angry Bird 叫进来。这样子一来 ，Angry Bird 就可以叫进来了。那我通常的习惯就是，我有一个要从外部叫进来的物件，我就会先把它拉进去，这样才不会忘记了。那我就可以让 Angry Bird 跟着我们 Sphere， 跟着我这一颗 point 的位置移动。那这边基本上就会像类似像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这样子。让其实它不管在哪里，它都要做这件事情。所以我们直接放在 update， 不用放在里面哦。我可以让我的 bird transfer position 会等于我们给它 transfer 的 position。慢慢跟着我动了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它现在有一点点就是太前面了，对不对？太后面了。我们这时候可以让它的位置往前跑一些些，用到我们刚刚的那个概念，加上一点坐标，让它的 z 轴 x 轴往前面一点点。但这可能要测试个几次，比如从0.2 float x 往前哦。Y 轴好像不用，所以 Z 轴也不用，像这样子，执行一下。好，那有没有看到它有往前？好 ，Y 轴好像是需要来一点点的，也许 Y 轴来一些，这个呢再多1.3、0.1 float， 再试一次。
像这样子，好像 Y 轴可以再多一点点 ，X 轴可以再多一点点，好，就多5，这个大概是2，执行。好啦，像这样看起来是蛮 OK 的。他就去看起来还可以接受。好，我觉得这可能可以回来一点点好了，4或3好了，3好了。这个时候，它的位置就会不断跟着我们走，那效果就像这样子，其实算是模拟的蛮好的。那接下来就是我往后拉的时候，我想让 Angry Bird 看的角度是可以不一样，那稍微注意一下哦，我们在做瞄准的时候呢，会是以 Z 轴的方向去看过去的。所以这个物件如果 Z 轴看过去，它会变成这个样子看，那这不是我们要的嘛？因为你看到 Z 轴的方向会这样长过去，这就不对了。因此呢，这边会需要有一个 empty 物件，这是我真正的 bird。然后我们会把 Z 轴的方向先调整一下，看这是什么？这个 Z 轴先做一个转换，做90度。看一下走向的结构，好像我希望让它往这边转过去。这时候我们再把这张放到号底下，那这个换成是我们的图档，这个位置归零，在这里。好，我们再看一次哦，这样应该位置是不会跑掉的，是没有坏掉的。等一下，这个 point 的人要换成是这个 bird， 执行一次。看这个坐标移动有没有？它的 Z 轴是这个方向看过去的。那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？因为我想要让他看过去那边，我们可以让他看到这个点就好了。那怎么做？这个点先确认一下。我让他看这个 B 点好了。那 locate 的做法是像这样做。我们先把坐标轴向算出来。还有一个叫 look attention， 它会等于我的目标坐标是我们的这个 B 点，所以我要把这个 point B 叫进来。transform 好吧，没关系。point B， 我们一样先把物件拉好，比较不会忘记谁是谁啊。没有公开吗？有啊。我们错误，我们现在是这里错误，我们就把它 compile 了。我先把物件拉好，再来写程式，这是我一直以来写程式的习惯。OK， 好。我现在的目标是要让我的 Angry Bird 看着那个目标的 B 点。那我们来看结果，然后等一下跟大家讲为什么要这样做哦。那这个写法必须要这么写，我的目标的坐标是 Angry Bird， 所以我们就把B 点，所以我是把 point B 的坐标，然后减掉我目前的坐标。那看的方式让 Vector 朝上，这个我们到时候可以解释的更仔细一些哦。那这个是算完坐标了，我必须要把它给我的rotation 给它过去。有看到？看一下这个 Angry Bird 的头看哪边？我可以这样，我们把这边2D 的，这样看会更准一些。点选一下我的这个走向，看一下 Z 轴的结构哦，有看到？
往上看的方向都会是朝那个点出去。OK， 那可能会需要稍微拉高一点点啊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可以把这个目标物稍微加上一点点的 offset 进去，0.1 float， 让它往上看一些些。这样看起来应该是 OK 的，往上看，好像应该再高一点点，我们让它多5好了，我们夸张一点点。好，现在跑上去看到，到时候就从这边发射出去，弹出去。看起来是蛮 OK 的哦。那所以我看，也许好像可以再多一点6，再来，我们这边跑一点点6，好像还可以再夸张一点，那我们就1的话一定会太多了，1还可以，其实，那我们就看往上面一点点，这样就可以做弹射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到时候还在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做力道的计算了。这个地方呢，应该会是写在，我们还是把它照功能面写好，就是我在点选的时候做这件事情 ，OK， 点选的时候做这件事情，放开的时候是做这个定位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做一次定位就好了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点选角度，那放开可能，这样是 OK 的，好，因为到时候我们要激发出去了，所以就比较不用在意它的走向，嘿，弹出去，走向往这边，好，那我们来做一个力道的设定。我这边把这个 point B 的坐标再取一个叫 Vector 3，的 target， 比如说我的 endpoint 好了，我的终点 endpoint 的 endpoint 会来自于这个 point B 的坐标。加上这个 offset 的位置往上面移动一个单位，所以我们把这边都加给它。我们把程式稍微做一点精整理，到时候写程式比较不会出错。我的 B 点的坐标加上一个往上面移动一点点的位置，所以这一个 locate rotation 的值就可以直接用 endpoint 去计算就好了。我们的就是这个弹弓的这个终点的位置哦。好 ，compile 一下。那我有了这个终点的坐标啊，以及我会有现在的坐标，我们其实是可以去算出它们的距离是多少。我们可以来这边算一下。我们先把它们的计算方式是 Vector 3点 distance， 我们就可以把 endpoint 跟我现在坐标点放进去，我们把它持续 print 出来。好，我们执行一下。那这样子，它会持续的告诉我们的坐标值是 print， 它应该点选之后，它告诉我现在这距离是多少。那也许我在这边不要放在滑鼠里面，我们是放在外面，这样我可以看得更绵密，我可以持续看到它的绵密数值是多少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，目前这个是我的最小值是2.21，我把它拉过来到这里来，
因为我现在知道我的坐标值是8.7多，可以知道这个数值在哪边。我们翻开来 ，OK， 所以你大家自己抓一下。也许我们可以用8当成是我的最大的数值，我们可以计算它的力量，最小是2点多嘛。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距离的结构从最小到最大转换成0到1，那我的力量就可以计算出来了。我的力量值就可以有办法去转换出来。那也许我们用到从这边最大应该是到9好了，或10也可以哦。那原则上我们的计算方式就可以像这样子，我的距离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关掉，因为我们大概知道了它的距离结构状况是什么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贴过来这边，这个就是我的 float distance。然后呢，最小值会把这个减掉2.12191，OK， 然后除以10是我的最大值，这样我就量化起来了。那它可能会超过一点点，可是基本上，就不会落差的太大。这个给 float 好，像这样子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换成一个是 power 咯。我的力量值哦，把这 power print 出来。可能会大，那无妨哦，反正我们就是大概会是这样去处理它就好。好，来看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把这个 print 为什么 ？OK， 它是不让 print 哦。好，也可以哦。这现在是力量值是2点多、4点多、5点多，大概10的位置。为什么会好？差不多算 OK， 对不起哦。这个最大值是10，所以我应该这边应该要这样子才对哦。减掉2.12191 float， 这样才会0到1之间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知道这边大概会是将近1或多一点点。OK， 好，我们这样就 OK 了。那最好我们这个数值再做一个 clamp。它应该是这样写吧？不对。OK， 在这里哈。我的这个 power 呢，是 power 不是 power B 哦。这个 power 呢，最大值是0，最小值是0，最大值是1。我们请它帮我们做过滤，超过1的，我们就是1；小于0的，就是0。我看超过去还是1，有没有？我们这样就有0到1的结构，所以我在这边来。OK， 距离计算还是1。好，那我们有 power， 当我放这个 power 可能要放外面了，不然我们等一下外面不能用，放到这里来。那我们就可以在弹射的时候，放开来的时候，根据它计算的位置，把它发射出去。那发射出去的时候呢，我基本上就不用对 bird 的起始值要先做设定。OK， 轴向其实都设定好了，我们不用花太多力气，就这样可以不用做。但是我会希望在它身上加上一个 rigid body。OK， 我就可以做弹射了。那我们可以从这边先把它的 rigid body 抓到，等于从 bird 身上
来抓到 Reach Body，OK，、那我就可以把它做发射。点 Add Force， 它的方向呢是按照 Z 轴，我们可以把它给它个先50好了，小一点点，慢慢再增加，再乘上我的 Power， 它就会有不同的力量值。来执行一下哦。我的 bird 在哪里啊？然后，它可能还有一些处理的过程，就是我点选的时候，它的 Active 要被拿掉。那这边写 else 呢，它会坏掉，所以我不能够写在这里。我们应该要写成像这样子，滑鼠放开那一刹那，所以是 if input 点 get mouse button up， 放开那一刹那，我才可以做这件事情，不然它会疯狂的发射哦。那我们在点选的时候 ，input 点选的那个状态下，不是你点选滑鼠左键的那个刹那，我会把它的这个启动起来。那这边有一个 Reach Body 的这个它的exclamated 这个地方是指的说没有勾选起来，是代表它的运动是被开启的。如果反之是 true， 它就被关闭。这时候应该是放开的要打开了，那这边是 true。OK， 预设值应该是关闭的，就是我不带运动模式，不然我这样就被那个重力拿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执行它一般是不会掉的。那当最好情况下就是我们可以让它的坐标在一开始先跑到哪里，跑到我们点上面，所以这边可以先跑一次了。其实，我们再来看一次哦，就不然它一开始执行位置不对嘛。执行初始值设定好，这时候点选它跟我动，角度放开来，它力量太小了，我们看一下。我们先给它1000好了，先要射出去了，再次执行。为什么发射不出去啊？它的 Reach Body 有抓到吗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把它打开起来看。有抓到。放开来，就掉下去了。Z 轴 ，OK， 对，是 Z 轴没错。OK， 好，这边的轴呢，它是按照世界坐标的，所以它被往那个方向发射出。我们应该是用 related force， 它才会按照它自身的走向，这样做才是对的。我一样数值，这1000因为太大，我们要改50就好。再一次哦。它又往前了，所以大一点100。我们看起来快要对喽。不是从这里，有出去哦，但是还是太小。500、1000，1000很大，怎么没有发生那么精准？所以给它更大，我们就给它2000。发射出去喽！是可以发射喽，效果就像这样子哦。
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身上加一个 collider， 用 sphere 的好不好 ？sphere 圆球的，那我要3D 的，稍微注意一下。sphere 怎么没看到？这 OK， 然后它因为有 rigid body， 这个 cube 也是 rigid body， 所以我们是可以去弹射地面的。我的地面为什么没有反应？我们看看是不是一手的结构？会不会是差太大？是的。那这个我们需要把它拉宽一点点。那这里就可能真的要再处理一下了。不过我们要么就是再弄个图片放到前面，但是我就不用了啦。看到它会有的。那你还可以帮他把这个 bird 的 face material 加上一些有弹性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有一个face material， 然后把它的 material 的这个数值可以拉大一点点，它就有弹性的。好了，那我们再看一次哦。等一下，我们没有设定完，但是新增完没有设定的，所以这个要丢给他，这个球就会有弹性的。懂完就很有趣哦。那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摆几个物件，然后是3D 的 cube， 然后也许给它换个颜色，我们这样才有办法。这里，我们这样才有办法去看它色系上的变化。不是设计，就是视觉上才比较舒服了。我们换成绿的好了。这个，对给它，为什么会变绿的？绿的，这里，拉高一点点。它的坐标要是在0哦 ，Y 轴、Z 轴是0哦，这样我们才会在同层里面。那这个会需要有 rigid body， 不然它会没办法。给它好几个，好自信。掉下来，我们去撞它。它是被撞了。我们可以多一点点，复制好。好，这样子一样去撞它们，效果就蛮有趣的。那我们甚至可以更多。好，执行。看这样对不对？去撞。撞到自己了。为什么撞到自己？这个人有可爱的吗？这个没有，那他为什么撞到自己 ？OK， 那个 point 有，就 point 这个可能要拿掉。再一次。point cutter， 好，这样子可以。很显然，技术不够好。好，我们的范例原则上就到这边。但里面还有很多的复杂的地方，就是我可以做子弹的控制啊、生死判断啊，或是条件的判断，这个其实都要再花力气去做的。我们目前没有带这个部分，可是就以现在的状况来讲，它其实是蛮有趣的，蛮有趣的。以上大概是我们的范例，就到这边。